那我们现在呢晚上的课，希望能够顺利的冲刺啊，至少把就是张仲景的各路的咳嗽打法，我们能够过一遍。那我们今天首先要看的是小青龙汤。小胡还在吗？请问一下，小青龙汤条文在哪里啊？还是你们谁来一个？比如说小胡或者郭秘书坐在旁边陪我也好。好，7.9啊。小青龙汤啊。小青龙汤看7.9这个比较好。那小青龙汤，张仲景给的故事情节是，这个人他本来是麻黄汤症，但是那个寒气，因为你的肺本来就比较湿、比较冷，肺里面有冷痰，所以这个病邪呢就很开心的全部都搬家住到肺里面来了。然后这个肺里面呢，一旦聚集了那么多邪气在它的冷水里面，这个充满了邪气的冷水就会刺激的这个人狂咳嗽，那咳出来的痰就是比较稀的那种白痰。那当然，你说如果我咳出来的痰有点带黄，有没有关系？那这样的话，如果有一点热、有一点发炎、有黄痰出现的话，你就可以用一个加减法，就是小青龙加石膏汤啊。那这个小青龙汤它的道理呢就是这样一回事。但是呢，也因此小青龙汤它的情况是，比如说病邪的转移啊。不一定是一瞬间完成的，就是比如说这个人可能原来是怕冷脉浮紧的麻黄汤症，他在慢慢过渡到这个脉弦而狂咳嗽的小青龙汤症，就是变成小青龙汤症的时候，往往那个脉不是很浮，反而是集中在肺里面有痰，那肺里面有痰的那个脉凸显出来的时候，脉是偏弦的，就是麻黄汤症的脉是浮紧的，但是小青龙的脉是沉弦的。但是因为它还是6经感冒，所以那个沉弦不一定只在肺，就是一整条右关至少都是拔得出来的。但是呢，它的这个转移的过程，你想想看，如果这个病邪刚好是一半挂在麻黄汤症的位置，一半挂在肺里面有冷水邪的这个小青龙汤的位置的话，你是不是吃小青龙汤这个感冒只能打掉一半的感觉，对不对？所以呢，小青龙汤的使用的时机就是如果它的病邪，小青龙汤的使用的时机，或者说它的转法是这样子，就是这个汤里面的半夏这味药决定了小青龙汤是汗解还是尿解。就是如果这个汤里面有足量的半夏，或者说足量的生半夏，因为呢，现在如果你要开小青龙汤，用现在一般药房里面的泡制过的制半夏的话，非常难以计算半夏的剂量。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台湾有一些药厂他有一次我去参观，那个药厂非常自豪的跟我们讲说，因为半夏这个东西有点生吃就是整个舌头是这样被钉子打穿一样的痛，然后喉咙被烧烂掉，就它的那个很凶狠的。那所以呢，药厂在泡制的时候，当然会希望把它泡得非常好，对不对？所以有一些药厂他就很自豪的跟我们去参观的话，他药厂就跟我们讲说，这个半夏你看我们泡得多认真他们用一个水泥做了一个非常长的沟槽，里面放满半夏，然后这头开水，然后那头那个水这样流掉，用长流的水泡半夏，然后说这个长流水我们留足1个月才拿去做药。我拜托你，茶叶泡到第几泡就没有味道，你半夏给我这样子泡还有药性吗？对不对？就是那个药性流失太多，变成没有办法计算效果。那也因此呢，如果你是一个病邪从麻黄汤症的主症框已经全部转移到小青龙汤症的话，那这个时候你用的小青龙汤就是要让它全部尿解，不要发汗。因为肺内侧有水邪，你在肺内侧把邪气逼到那个水邪里面，不是还在那里吗？对不对？所以小青龙汤的意义是，那个麻黄把那个邪气逼到了肺内侧的水邪里面，逼出肺的组织，逼入那些水邪，马上就要靠半夏这个通阴阳好像哆啦 A 梦的任意门一样开一扇任意门，让那个就是人的组织其实很有趣，就有一点像是这边开个口，那边就会开个口那种感觉，所以会让肺立刻里面那些水邪就不见，然后变成小便排出来，就是在肺里面消失，然后在膀胱里面出现，就是半夏的功能是这样。所以你半夏如果如同张仲景说的这个用生半夏，因为生半夏的毒是用生姜解嘛，
那小青龙汤里面有干姜的，所以在煮药的时候，那个毒也解得七七八八了。所以这样子煮过，通常不会太辣喉咙。那这个，如果你是张仲景那个生半夏用热水烫一烫，然后煮的那个汤里面别的药材里面也有姜的话，基本上煮好了还算安全。那你的半夏有这么足的药性的时候，肺里面的水那些冷水就会带着邪气跑到膀胱里面去排掉。可是现在的小青龙汤，那个半夏的泡制往往都太过分了，所以你同比例的小青龙汤，等于你只有张仲景要求的可能1/10的半夏的力道而已，所以就变成那些水并没有都变成尿，还在肺里面。所以这种情况之下，那个邪气就变成发不掉了。所以而半夏不够的时候小青龙汤的麻黄就会变成麻黄汤的麻黄，就会让人发汗的。但是这个发汗，如果你的邪气是完整的小青龙汤症的话，你发那个汗是发不到那个邪气的，因为它是肺内侧的水邪。那反过来说如果你今天是那个病邪还没有转移完成，一半是还在麻黄汤症的框架里面，就是脉浮紧怕的，一半呢已经进到肺，变成开始咳嗽了。那现在市售科学中药的那一种半夏力道不足的，反而是刚刚好，就是吃了之后一部分的肺里面变成尿，然后表邪发一发汗。所以这种半夏不足的小青龙汤，是针对那种病的转移还不完成的情况用的。也就是说，如果是标准的小青龙汤的话，我觉得医家会得到一个很简单的结论，就是你咳嗽的越是死去活来的时候开越有效，就代表你所有的邪气都在肺里面的时候一网打尽，这样最有效。但是一半的时候，你就要让那个汤也一半，这样挂过来这里多一点，还是挂那边多一点，变成要考虑这个计算所以这是一点。那另外一点，我们讲到大青龙汤的时候，讲到说大青龙汤务必要有姜枣，因为这个发汗药有这种调和营卫的药，比较不会把人发死，就是那个小循环能够帮助人的元气不要一下子就丢掉了。但是呢，小青龙汤里面就没有生姜红枣这个组合，所以小青龙汤本身它就不是预备要当发汗药的，它是要当尿解的。所以而小青龙汤里面，张仲景在各个方剂都有的治咳嗽的主结构是细辛、干姜、五味子。细辛这味药呢，它的功能是辛味药都有把什么跟什么分开的效果，就像酸味药都有把什么跟什么粘在一起的效果。那细辛的力道是在于人的身体的有水分的地方有寒气，它就会把这个东西挑掉。但是呢，如果整个人都寒掉，那还是用附子吧，就是它是小小的局部的水分里面有寒气，它就把那个寒气挑掉。那这个水分里面有寒气，也包括经络，因为运行在经络的气也是水气，就是气的导体也是水。所以呢，比如说有过一个故事，说有一个人他的那个脚内侧发酸然后用了肾气丸没有效，后来肾气丸加了细辛就有效了，因为他经络里面有寒气塞住，用细辛把那个寒气挑掉以后，那个经络才能走那个肾气丸该走的道路大概这样的故事。所以小青龙汤呢，它现在是你的这个呼吸道到这个里面到处这里有水的地方都有寒气，所以它是确保你的这个肉身的部分活体里面的水分里面的寒气能够被挑掉。所以小青龙汤其实麻黄有或没有并没有太大的关系，就是有细辛也可以成立，因为小青龙汤后面的加减法就有一个加减法说怎么样就可以不用放麻黄了。所以它的主结构，那当然祛风寒的话，我想还是会有桂枝就桂枝还是打感冒的一个基本的主轴。那至于说干姜的话，是像小青龙汤这样子的方剂通常你看肺里面有冷水，对不对？那你总是希望那个肺的温度再提升一点嘛。那有一个干姜把这边弄得暖暖的，那因为生姜是打破水毒的东西，但是干姜是暖胃的东西，所以这边就点一个烤炉，把这个肺再烘干一点。张仲景在咳嗽的情况下，除了一个射干麻黄汤以外，多半都不用生姜，因为用了生姜那个会咳得就生姜会把它掀上来，咳得更厉害。那五味子的效果是这样的，五味子是一个酸的，能够把你的气收住的药，所以呢，因为小青龙汤的那个冷痰造成的咳嗽，你咳的时候就是觉得好像你什么东西都要吐掉那种感觉。
所以小青龙就是你的整个人一个能量的身体的气场来讲的话，你是在把你的元气喷出去。所以五味子呢，就收束住这个元气，让它不要被拔走。好，那这个五味子收束元气，以生脉散来讲，它是收束肺部的胸中大气；但是以张仲景的小青龙汤跟苓桂味甘汤来讲的话，它是收住人的肾脏的元气，就是希望你这个元气往上冲的时候，不要拔到你的根本的元气，就是把元气粘在肾这个地方锁住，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五味子这个酸味药的功能。那至于说这个小青龙汤的其他的加减法啊，他说口渴的话就不要半夏，但是呢用那个润胃的这个瓜蒌根让它更润一点。那通常张仲景的方剂啊，如果口渴的话，半夏这个药啊，就是直接就把水拿起来丢到膀胱去尿掉了。所以张仲景另外有一个条文在补助这个小青龙汤，是说很多人喝了小青龙汤之后都会口渴，但是呢，如果喝了汤口渴的话，就不要紧张，不久以后你再有新的水摄入了，那个水就会补回来了。张仲景有补充这个条文，但是你已经口渴的话，你还用半夏的话，那个人就会太干了。所以张仲景在这个时候就觉得说，那不如用一点瓜蒌根来润胃了啊，就是让胃里面的水多一点。那其实我开小青龙汤口渴的话，就是半夏也留着，但是可能加一点党参来补水，或者加一点瓜蒌根这样子。那如果他说什么，如果拉肚子或者噎，那拉肚子或者发噎的话哦，代表这个人阳气已经不够了，就连肚子里面都冷掉了。那这样的话，用了麻黄的话，他那个亡阳的状况可能会更糟糕。所以他就说不如用附子，因为用了附子附子也可以推感冒的，不一定要用麻黄的。所以用附子来那个暖性来推麻黄也可以。那小便如果尿不好的话呢，你就说用麻黄的话哦，肾阳一发掉更多，更不会小便了。所以还是不要用麻黄，然后加茯苓帮助膀胱的气化，因为膀胱的气化啊，因为苓桂都在里面的时候，膀胱气化就会顺畅了。然后他说，如果喘的话呢，那张仲景治喘，就是张仲景治咳的组合是细辛干姜五味子，治喘的组合是杏仁麻黄，这是张仲景的习惯啊。所以这个小青龙汤的加减法，其实张仲景的每一个方也可以都这样子加减的，就真武汤、柴胡汤都有类似的变化方法。那也就是说，当你看到张仲景的条文有这些加减法的时候，你也就可以看到说，这个其实古方派的这整个方剂学的世界，它是有一些基本的，比如说生姜跟红枣放在一起有这个作用，细辛干姜五味子放在一起有这个作用，就是几个本草的一个小组合，芍药甘草有这个作用，桂枝甘草有这个作用，桂枝芍药有这个作用，就是一个一个的小零件。所以张仲景的教科书这本《伤寒杂病论》，它虽然只教给你就是不是全人类所有的疾病，而是只是一部分的疾病，但是他在这个教学的过程里面，已经把各种的零件都教给你了，所以你就可以透过各种的零件，就是比如说真武汤也可以加桂枝半夏啦，然后什么什么汤也可以加葛根啦，这样子明白吗？就是这些零件到最后你用熟了以后，都会可以自由的排列组合的。那这个小青龙汤啊，要说到这个方的话，因为呢，我们历代用小青龙汤，大概我们中国到宋朝以后，用半夏就几乎是用泡制过的半夏了。对不起，忽然想到一件事情，岔个题啊，就是我跟天威助教啊把过的脉的人里面，有2个人的脉，我们觉得这个脉很好，就是张仲景的那个平脉法、变脉法里面讲，喜咽沉名曰滑，就是那个脉是松软沉缓，但是有底的脉，就是那个是这个人真的是没有什么压力，然后就是吃得好、睡得好，就是那种比较松软沉有底，那个滑的意思是有底的。前面那许褚为大赞说，人如果有这个脉的话，这人是非常美好。那我们法过有2个这种脉的人，一个是生源的阿才，一个是后面的小武，所以你们下课也可以去摸他，就是
这重要的是，我觉得小吴对于大陆同学教育意义的话，你们是要去采访他是怎么过生活的，如何能够尽量的不要工作就好。就是小吴的人生格局有一种，就是说我卖这个东西是有老板的，我不管卖掉再多，老板都是每个月给我一样的薪水，所以我根本不用奋斗。就是没有他一开始的设定的格局，就是人生没有奋斗的理由。就是你们大陆人就是人生有很多奋斗的理由，所以才这么惨。然后小吴就觉得说，那我拿这个薪水，我只要礼拜六日在嘉义浴室摆个2天摊，然后1到5都可以自己玩。那朋友都会来说，你怎么这么笨？礼拜1到5也可以找一个工作，这样可不可以拿2倍的钱？那小吴就说，拿2倍的钱跟有那么多时间让我玩，哪个比较好？对，就是大概是这样的，就是如何能够学会不奋斗这件事情是很要紧的啊。所以，对我来讲，小吴也是一个，尤其是对大陆同学来讲特别重要的一个参考坐标，一个 reference 啊。所以顺便讲一讲这样子。所以小吴今天被我这样抓来加班，其实是非常降低他的幸福指数。所以我叫他来，我是相当不好意思的啊。那这个小青龙汤呢，它在历代的使用上呢，就会因为这个半夏的泡制啊，早就已经是这样泡制了。就是小青龙汤的这个半夏，可能从宋朝开始就都已经泡制得很过头了。所以这一类的事情，像清朝的陈修远也在那边骂，什么民国初年的张锡纯也在那边骂，就是说半夏泡成那样的话，我们等于没有半夏可以用了。那而因为历代有那么长的时间，小青龙汤里面的半夏都是不够的。所以变成说不够的半夏就不能完成那个完整的尿解，于是吃了小青龙汤就变成说你治咳嗽要拖很久，因为你只有一口气把那些痰都打到膀胱排掉，你就没事了。但这个痰一点点的都打不过去，然后越发越虚，越发越虚，所以小青龙汤就变成一个近代中医都觉得不太好用，就是好像咳嗽没有马上就治好，可是这个病人已经开始被麻黄搞到亡羊了，就是这样的一种困惑。那因为有这样的困惑的话，历代的医家也一直在想这个因应之道啊。那一个因应之道是，比如说清朝的叶天士，他是这样子，他凡是开小青龙汤呢，就干脆父子先加好，就是反正要亡羊嘛，那就先把羊补给你，让你去亡嘛，啊，就是这叫什么亡羊补牢，有为晚也嘛，就是因为准备被人家偷走一头羊，所以干脆一开始就养2头了，就这样的感觉。那这个，然后另外一个呢是民国初年的范文甫啊。那范文甫是这样子，他开小青龙汤就是半夏独大小青龙汤，就是他因为不知道我今天买到的半夏有多烂嘛，对不对？所以他开小青龙汤就一出手就半夏3钱，然后其他的药都5分，就是半夏一开始就超过别的药6倍。那这样子的话，感觉就是总会让半夏比较凸显它的功能。那这是范文甫的开法。那比范文甫要早一点点的，比如说张锡纯的话，就他强调说，小青龙汤用到后来就是还没有医好，那病人就先虚掉，所以我就要创个方叫做从龙汤，就是跟从在这个龙后面，就是你第一发用小青龙汤的时候，马上就换药，这样子。那这个张锡纯的从龙法啊，其实我现在倒觉得说，其实《金匮要略》里头啊，已经提供了所谓的从龙法，就是这个我们的这个补充条文讲义的那个第1页啊，就是第1页的这个小青龙汤的《金匮要略》条文补充啊，它小青龙汤用一用之后啊，然后这个人开始有一点开始小便不利，然后人发昏了，就人已经有点虚到了的时候，他就会开一个组合叫做苓桂味甘汤，就是茯苓、桂枝、五味子、甘草，就是用这个苓桂剂继续的把这个不要的水抽掉，但是整个药就已经变成一个祛痰，就是温性的祛痰的药，并且它用五味子锁住这个苓桂的能量，让你还微微的有一点补肾的效果。所以同样是祛痰就是一般比较粗糙的说法会说，小青龙一般比较粗糙的说法会说反正你小青龙汤吃一吃之后就换吃苓桂竹甘汤就对了。但是呢，苓桂竹甘的那个竹治疗的痰还是属于
胃部组织里的痰，就是比较是那个你站起来会头昏的痰，比较是你苓桂竹甘汤的另外可能性是，你平常这样手这样放的哦，会觉得上面有一个肉在那边跳的那种痰，就是帕金森氏症的那种痰，就是无端的张仲景说是肉吮动，那个吮就是眼睛那个木字旁加一个闰年的闰。就是像人眼皮眨一下那种感觉，就肉这样抽下那种。所以苓桂竹甘汤白术有了之后，它对到的位置是这个向度。那苓桂味甘的话，就是比较张仲景他本人推荐的，就是接着小青龙汤继续把那个，就小青龙汤一旦把那个邪气打干净了，你虽然肺里面还有痰，还有咳嗽感，但是你没有感冒感。就是你知道感冒有那种我要发烧了，我有点那个，就是说感冒感哪没有了，但是肺里面还有冷水，还有咳嗽感的时候，那接续的方法就是用苓桂味甘来收工，这样子啊。所以现在的一般的经方派的中医的话，苓桂竹甘、苓桂味甘是没有分的那么仔细啦。但是我会觉得说治晕眩，苓桂味甘、苓桂竹甘比较有用，然后。但苓桂竹甘也是慢慢抽那个中焦的痰啦，所以你如果用苓桂竹甘汤治晕眩的话，也是多喝几天，而且用张仲景的原剂量，就是量比较大，而且多喝几天，然后慢慢有效。它那个不是一发就会有效的，因为我们用中药打痰或者是打湿气，基本上都是慢慢抽，没有说一下子的打痰的方法有啦。那就是比如说用盐水一下子就炖一大把的白萝卜籽，然后你吃了之后就狂喷狂吐，这样子可以一下子打很多了。但是通常人会虚脱的不得了，所以这个也姑且不用急着这样。所以那至于说苓桂味甘结构后面还有一个什么临江五味辛下仁结构，其实这个也是我很常用，就是基本上就要苓桂味甘的药性是没有太热的药嘛，可是我觉得我这个脾胃还是很虚的，我就加干姜嘛。那我觉得这个肺里面还是有肺里面的痰，那我还可以加回半夏嘛，对不对？那我觉得这个痰的咳嗽的感觉还是有那种，虽然没有感冒感了，但是还是那种咳的感觉，让人觉得那个咳的那个，就是那个水让你觉得很想痒痒的那种咳出来那种感觉，你会知道还是有寒气，所以又加回细辛。所以就是你这个苓桂味甘结构里面，你又加回半夏，又加回干姜，又加回细辛的结构，这是常用的，就又暖脾胃，又治肺里面的冷痰。所以有感冒感的时候，你会用到有桂枝、有麻黄的小青龙汤。但是没有感冒感，就是肺冷而湿，然后脾胃也冷的咳嗽，那就是临江五味辛下仁这样子。那你说杏仁让你不要那么喘也可以，也加那这个是小青龙汤的使用方法。那至于说麻黄杏仁甘草石膏汤，请问是第几条啊？好这个732这个条文里面有一句话是让历代注家有一点困惑的，就是呢，张仲景为什么要强调这个麻杏甘石汤是无大热者？就是什么叫做无大热者？简单来讲，就是说麻杏甘石汤是这个肺在感冒的时候本来就已经是很干燥的肺，然后这个人也不是一个很寒性的体质，所以他的身体跟病邪在肺，如果肺里面有邪气那身体跟病邪在作战的时候，很自然的就会肺开始发热、发干燥这样子。那这个又热又干燥的肺它的脉象的话，通常麻杏甘石汤症的人，你把你的右手的寸脉这个肺脉，会觉得平常好像把不到什么东西的肺脉，现在变成好像发面一样，或者是吹气球一样，有一坨像是馒头一样的感觉的东西这样的鼓上来，就那肺脉有这样子鼓上来，而且还稍微有一点有力气的，那就知道肺里面有那种燥热之气闷在这边。当然，燥这个东西是你自己要从咳嗽的时候，就是咳嗽是很干的干咳，就算有痰也是小小一小片的那种痰，小小一小片的黄痰。那如果你还咳得出像小青龙汤症那个稀里呼噜的黄痰的话，那还是回到我们补充讲义这个地方的那个小青龙加石膏汤那就是。那这个小青龙加石膏汤，它就是
小青龙汤症就兼有一点发炎的时候，就小青龙加石膏，要完全的干热咳。然后因为小青龙汤的话，你的右寸脉的通常都是弦脉，偏沉的弦脉。那如果是麻杏甘石汤的话，就是一个气球一样鼓出来的脉，所以应该可以分得出来。那麻杏甘石汤呢，我之前也讲到，就是它的药物组合啊，这个石膏的重量呢是麻黄的2倍的话，那杏仁又让麻黄不要发得太凶，杏仁可以把这个肺气这样子稳定的沉下来，那基本上就是能够润肺，能够让邪气发出去，然后能够让肺变得比较凉爽。那肺与大肠相表里，所以痔疮消炎也可以用麻杏甘石汤。那这个麻杏甘石汤的这个麻杏甘石汤的这个结构，在民国初年把它归类于辛凉甘润法。那这个就是它的主结构啊，就是又有比较发散的辛味药，又有比较清凉的润药，然后又有甘草这种调和药。那这个辛凉甘润法，但是哎呀，我讲这个其实真的是多讲啊，这种中医史上的辩论已经开始就讲完算了。就是民国初年的经方家会认为说，因为你知道伤寒派跟温病派多少有一点点对立的时候嘛，所以比如说江左景啊，曹营甫的徒儿江左景，他就说，你看啊，温病派的银翘散啊，它这个要用的药也是辛凉甘润都有嘛，那所以这个我们中医的这个麻杏甘石汤，就银翘散那个喉咙痛啊，喉咙烧的喉咙痛，那用我们古方派的麻杏甘石汤一样可以医得很好啊，这样子。那这件事情我倒是觉得，看你怎么想了。就是麻杏甘石汤跟银翘散谁比较好的这个选美大会啊，因为像古方派跟后代方派的争论，比如说你如果看张仲景的桂枝汤、麻黄汤，再去看那个张元素的九味羌活汤，就会觉得九味羌活汤的那个什么羌活打太阳经的邪气，什么东西打哪条经的邪气，都是只刮那一条经。那你用惯桂枝汤、什么麻黄汤、柴胡汤的人就会知道，感冒不止那一条经而已，所以就会觉得啊，好像那个后代方这样子打刮不干净。但是后代方张元素创那个九味羌活汤的话，他就反过来说，他说古代方你辩证都要很精确，那有的时候医生没有办法那么仔细的时候就会出事。那我这个的话，每种药都有一点点，用起来多安全，对不对？可以放在药房卖，谁都可以买。就是就是大家的立足点是不一样的。那如果你要我说，站在一个卖东西的角度啊，我今天又是一个第4台的那个什么卖电锅的先生的话，今天我这边同时送来一个大同牌的便宜电锅，跟一个日本什么什么牌的那种超贵的电锅，那看我要怎么卖，对不对？2种都要卖掉。就是当我站在一个第4台卖东西的角色的时候啊，那这件事情可能的处理方法就是，我这样说好了，这个卖麻杏甘石汤啊，跟卖银翘散的不同的卖法是这样子，就是银翘散比较适合的族群是你的那个喉咙发炎里面啊，真的有比较多的细菌感染，因为其实这个脉啊都是比较肺脉有带红滑，对不对？所以基本上都是比较偏热，所以比较是属于细菌型的，就是那这个连带到的细菌感染的，就是治喉咙痛的话。这个细菌感染啊，如果是比较细菌的话，就是你觉得就是咳出来的那个痰哈，都带一点那种腥臭味，那种好像小米粥那种感觉的时候，那你会觉得好像这个时候稍微以细菌的角度去稍微杀菌一下的话，那银翘散里面有一些药，比如说马博是一种菇类的孢子之类的东西，就是那些有比较特殊指向性的抗生素般的效果，所以那样的情况，我觉得银翘散是还可以用的。那如果你要我再针对喉咙痛卖这个然后我还可以说银翘散有一个好用的地方哦，就是
银翘散，奇怪，银翘散我今天不是治咳嗽，是治喉咙痛。我们现在在讲喉咙痛。那银翘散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不要说我这边是教经方的，我不会用银翘散。事实上，我的助教超会用银翘散。比如说他是这样子：桂枝汤症又有一点喉咙痛，就加银翘散；葛根汤症又有一点喉咙痛，就加银翘散，对不对？当做是一个外挂的，就专门对喉咙痛的喷剂也好，是不是？就这样子外挂进去就好了。那至于说，麻杏甘石汤治的喉咙痛啊，只有一个地方是银翘散特别不能取代的，是有一种病叫白喉，你听过吗？就是这民国初年的运铁桥这位中医啊，就是他是好像小孩子啊，他发奋学经方，就因为他小孩子啊生病都死掉了，就是他觉得就是庸医在外，就是外面医生已经没有办法相信了，可是还是会生病啊，怎么办？只好自己在家拿出来读这样子。所以那运铁桥它的使用经验里面发现说，那个时候在中国很容易死人的白喉啊，用麻杏甘石汤的疗效比较好。而这个比较好，当然我现在也是说一种非常推论的、非常童话的说法，就是白喉这个病啊，它到底是感冒还是细菌？这为什么要说这件事呢？因为白喉它的确它的病原体是一种细菌，不是 virus。可是白喉这种细菌啊，当它是没有被病毒感染的状态的健康的白喉菌的时候，是不会让人生病的。是白喉菌感冒了之后，生病的白喉菌才会让人得白喉。所以麻杏甘石汤治白喉是帮白喉菌治感冒，就是它让人生病的白喉菌的感冒痊愈了，所以它就变成好的白喉菌了，这样就不发病了。就是这个很奇怪的特殊的使用的点。但现在我们大家都不太得白喉了，所以这个话也只是讲这个中医的江湖传闻而已。那么我们现在呢，认识了小青龙汤的这个治疗湿冷咳，跟麻杏甘石汤的这个治疗干热咳的话，其实你也就可以看到说，现在很多人都会说什么，你感冒了，你咳嗽了，你要吃一点什么杏仁的什么东西，杏仁茶之类的。说这个杏仁呢是止咳又化痰，对不对？但是事实上杏仁完全没有化痰，它是润肺的药，对，它是润的药。也就是说，你咳嗽如果是稀里呼噜的水咳的话，其实杏仁是治疗那个气先上来，那个气上冲平定它还可以用，就是什么临江五味辛下仁汤那种结构里面你有一些杏仁可以稳定你的肺，这时候可以用。那或者是说，桂枝汤的那个预防咳嗽加减法，桂枝加厚朴杏仁，因为厚朴偏燥，杏仁偏润，加在一起刚好不燥不润，这样子可以用。但是如果你今天已经是一个咳得稀里呼噜的冷水咳了，然后人家还跟你讲说你可以多喝杏仁茶，还可以润肺，可以止咳，那就好奇怪了，对不对？就杏仁是治疗干喘有用，湿咳没用，这样子的想法可以吗？但是你说，如果这个人是气喘病发作，气喘病发作的时候，你说小青龙汤跟麻杏甘石汤哪个比较有效？两个都有效，就急性发作两个都有效。但是呢，现在来讲的话，我两个都不用。为什么呢？因为气喘病的急性发作啊，我不是说绝对应该不用这些方啦，因为张仲景治所谓的喘字啊，就是用杏仁麻黄组，而且小青龙汤的好处是，小青龙可以排除那种刺激你发喘的，好像是挑起你的那个敏感反应的物质，所以两个以各种角度来讲都有它自己的功能。但是我现在遇到那种会一下子好像呼吸变得很困难的那种气喘病，对不对？我比较会推荐的就是，如果你家有这种小孩子或怎么样，就是有时候要喷一下那个的，对不对？如果偶尔不要用喷的啊。当然，气喘病其实还是要调理基本体质。就气喘病的基本体质，有的时候不是在肾气丸症，就是在真武汤症。所以你就大部分的时候是那种肾阳不够收束的问题。所以基本体质还是要看到其他常症去调整。我现在只是说急性发作啊，没有在讲治本。但是如果急性发作的话，
我这些年比较喜欢用的是胸痹篇的灵性甘加橘子酱啊，那是第几条？想问？还是小壶茶都比较慢，我以后叫拜托郭秘书到前面好不好？第几啊？胸痹的15支，15支23啊。那这个就是他说啊，一个人胸痹啊，其实张仲景的胸痹啊，我觉得张仲景的解剖学的观点本来就是很弱的，所以他把这个胸口绞紧的病、胸口绞紧绞痛的病统称为胸痹。那这个统称为胸痹，其实有一些是心脏病发作，有一些是气喘病发作，但是都是这个人憋闷绞紧的状态。所以其实有一条，这个15至23条呢，他说是胸口里面有这个水气啊，水气就是有冷水啦，就是刺激到它，就是我们今天说水毒，他们那个时候叫水气啊。他说这个时候，如果这个人的胸口忽然塞住呼吸塞住的时候呢，那你就用茯苓杏仁甘草汤，或者用橘皮枳实生姜汤，都可以把它推散，然后让这个人呼吸恢复正常。那你可能会觉得说，那这样子的话，到底是茯苓杏仁甘草汤比较有效，还是橘皮枳实生姜汤比较有效？好像茯苓杏仁甘草汤是把那个闷在肺里面的水把它渗沥掉，然后呢，橘皮枳实生姜汤是把那个憋住的气把它发散掉，就是橘子皮绿橘子皮，这个方的橘皮要用绿橘皮，就是如果你真的要煎剂的话，就是那个市场里面买来那个新鲜绿橘子，直接剥皮丢进去煮很有效。那用科中的话没关系，就中药房有青皮嘛，就是青皮的科中就可以。那个橘子皮能够把气打通，那枳实好像帮忙它的那个撞击力，这样子。那生姜也是往外发那个水气的。那结论是什么？就是都加，6味药全部都加在一起，科学中药一次吃几颗就好了。好，所以气喘急性发作，我现在是比较喜欢用这个方了。我说现在比较喜欢，就是说很可能不久之后又有人教我说又有什么超级厉害的江湖偏方，用那个比较强，那我就改用那个。好，这个那所以就是气喘病的话题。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来看咳嗽篇，并且咳嗽篇有一些提纲我这个讲义也其实做在最后一页了，所以我们也可以就是顺便这样子也看着这个提纲然后而且咳嗽篇里面的这个我们这个补充讲义里面也把咳嗽篇里面的很多相关的临床的东西都放在里面，所以同学可以不用就是笔记不用抄太多，我这个讲义已经做的有点太多了。那我现在要跟同学先讲咳嗽篇是第几章啊？第几卷？怎么没有人回答我了？算了。好，这个咳嗽篇的论述是这样的。张仲景这个人写的东西呢，比如说像《伤寒论》，对不对？最开始的提纲条文都照《黄帝内经》写，说这个病怎么传哪条经，然后之后呢说出来的话，之后什么桂枝汤、麻黄汤这些东西一下写下来，就让人觉得张仲景根本就没有在鸟《黄帝内经》讲什么东西。所以这个地方也是一样，一开始那一大堆条文都在说，都是在抄《内经》的，就《内经》说这个咳嗽五脏六腑都会咳嗽，然后会发成什么样子怎么样子然后呢讲了一大堆，然后他开始开药了，完全不理这些东西所以就是摆明了就是把你抄下来，然后不理你，所以他离经派的痕迹非常的清楚明白就吃过都不插嘴的。那这个咳嗽篇的第一个方石枣汤，那这个就已经完全是不是正常人会开的方了。石枣汤呢，他说咳加其脉弦。所谓家的意思就是说很会什么的人叫做家就是很会画漫画的人叫漫画家，对不对？很会咳嗽的人叫咳家就是那这个就是很会咳嗽，一天到晚都在咳嗽的人，如果他脉是弦的，就用石枣汤。那这个听起来非常可怕，因为石枣汤是一个很凶悍的药芫花、甘遂、大戟这3个药都是
硬的把人的水抽出来的猛药。但是呢，如果我们跳开一下啊，看到后面的那个14至34条，这个地方已经不是咳嗽，而是悬饮了。所谓的这个，我们把咳嗽、痰饮一起讲啊。张仲景说，人的里面的死水，就是凝结成有一点胶状的死水，可以分成叫做痰饮的都饮。其实张仲景不是说痰饮，而是说饮。饮有4种，第一种叫痰饮，第二种叫什么饮，这样子来分。那可是张仲景称之为痰饮的那个痰啊，那个痰字其实可能是要写作今天我们台北说淡水的那个淡，而那个淡的意思，在张仲景的笔下呢，又可能是我们一碗汤晃一晃荡出来的荡。所以张仲景说痰饮的时候，那个字用我们今天的白话文讲叫荡饮，就是晃着晃着一碗汤泼出来的饮。那这个他说这个那饮呢，就是我们今天说的痰啦啊，痰水，我们张仲景叫饮这样子。那他说什么叫痰荡饮呢？他说荡饮啊，荡饮的话是本来这个水身体里面有这个水循行的道路的，可是呢这个水啊泼出来到外面了。所以呢，水在肠指之间，你一推这个人的肚子，他肚子会有咕噜咕噜的那个水声。那这样的人多不多？好像最近越来越多了。就是肠外有水声，那肠内的水大概不会有那个咕噜咕噜声。就你推他肚子的时候，有水的咕噜一下的感觉。他说这个是你这碗汤打翻到外面了。那对治这个汤打翻到外面的张仲景的特效药叫做己椒利黄丸。这个后面有防己跟椒木，这防己又是另外一个抽水的药的啊，就是让肾脏很辛苦的抽水的。那椒木是花椒的种子，那我说花椒是能够钻出来运行督脉嘛啊？那花椒的药性其实有几个向度可以讲，在大建中汤也用花椒，就让花椒从某个花椒当做一个导引，把药的力道啊从那个末网的那个脉络之间钻出来。所以花椒是一个能够帮别的药钻出来的药。那花椒的种子呢，帮助其他的药把它水沟进去啊。那己椒利黄丸呢，因为不是太常用，所以我就这样子介绍到了就讲掉算了啊。那己椒利黄丸呢，他说，然后呢，葶苈是这样子，葶苈子这味药呢，咳嗽也会用到，常见水也会用到。那葶苈子最厉害的一点是这样子。人体的无论是组织或者是血管里面的水压过高的时候，就用葶苈子，就是某个地方的水压过高。那全身血压过高，那个还是真乳汤，不是葶苈子。但是呢，葶苈子在近代中医临床的看到的东西是那个，比如说这个人心衰竭的时候，要赶快用葶苈子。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以西医的角度来讲，那个心衰竭其实是肾脏的水代谢功能出了问题，然后心脏被血管的水压到衰竭的，所以那个水压过高要用葶苈子。那张仲景咳嗽用葶苈子的时候是什么地方用呢？是说这个人咳嗽的时候啊，是整个鼻子都塞住，然后脸肿肿的时候用。那同学你听得懂什么意思吧？就是里面有什么地方水压过高到都完全塞住了的时候，就用葶苈子。所以这个药就变成说，咳嗽是一个一个，张仲景的咳嗽篇是给你很多零件，你这样就用葶苈子，你这样就用这个什么，你如果咳嗽有小便失禁的倾向，你就用甘草干姜汤，但是同时你那个鼻涕又是这样塞法的，你就再加葶苈子，这样懂吗？就是一个一个零件可以随你斗的。但其实这个己椒利黄丸嘛，肠子之间又会有水的话，你有没有听过有那叫腹水？如果这个人肝硬化或者肝癌腹水，那个是怎么来的？那是因为他的肝脏那个有很多血液里面的东西不能进到肝脏，所以那个静脉血管的水压越来越高，静脉管从皮肤都浮出来，叫做蜘蛛痣，对不对？然后脉管里面的水压已经高到会把那个水都挤出血管外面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所以这样子的机转造成的水，以治本来讲，葶苈子是对的。那防己是让肾脏勤奋的抽水的肾脏的咖啡啊。那至于大黄的话，就是张仲景药物有一些
比较是在有形的身体需要提供那个冲击力的话，其实大黄是很能够冲开血管的药，大黄也是破淤血的药之一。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结构治疗这种病，那你说这个是不是能够治疗肝硬化的什么腹水呢？那我就觉得最好是你是能够治疗肝硬化比较好嘛，对不对？就是大黄蔗醇丸、鳖甲坚丸什么什么。那今天还有人问我脾肿大什么的哦，脾肿大的话，主轴方是脾肿大的麻烦是，如果用西医的看法来说的话，脾脏是分解红血球的脏，那如果它红血球多到它分解不完，它就会肿大。那可是呢，这个红血球如果它会分解不完，往往是因为本来那个红血球是要由肝脏来分解的，可是肝脏现在已经很虚弱了，不分解了，所以才丢给脾脏，所以脾脏才肿大。所以你要脾不肿大，你要先把肝治好，就你要那个肝恢复它原来工作能力。那至于脾肿大本身的话，正对到的方就是养脾阴的那个归脾丸，可以当做一个主轴方，然后能够让肿大的脾比较软化一点、缩小一点。张仲景治疗那个肝脾肿大的鳖甲坚丸可以用之类的，就是大概这个路数的加减啦。那不过呢，牵涉到肝硬化的话，之前也讲了，可能用一点大黄蔗醇丸啊，或者什么鳖甲坚丸这些东西，让那个肝脏不要那么硬化。那如果肝不做事的话，你可能要用小建中汤加半夏泻心汤，恢复肝的做事的功能。因为半夏泻心汤还蛮能够督促肝自己去解毒的。不知道是哪个同学跟我讲个什么事情，我说这个情况是可以半夏泻心，然后加小建中，然后加什么？是哪个同学？我已经忘了我讲过，是什么一回事？哦，脾肿大，然后怎么一回事？我那天是说什么的？你跟我说的是那个，乌梅建中半夏泻心汤。哦，乌梅建中半夏泻心汤是这样子啊，肝需要补，就是肝需要补，肝很虚，你要补肝啊。仲景方里面直接补肝的药是小建中汤，就是里面的桂枝芍药、桂枝疏肝、芍药养肝，所以直接会让肝舒服的是小建中汤。或者你可以说小建中汤它是治肝先食脾，但它本身肝药都在里面，就是以后代方的逻辑看，所以直接补肝的小建中汤。但是呢，你要让肝毛把那个毒素，肝里面有问题的那个不好的东西排除，乌梅丸特别好用。就是肝不好的人吃乌梅丸，常常会排出黑大便。那所以呢，当然就加乌梅丸。然后站在一个半夏泻心汤呢，就是站在一个有一点少阳的角度，就因为在仲景方里面，半夏泻心汤是小柴胡汤的亲戚。半夏泻心汤是可以调节你的消化道里面的各个部位的那个呼应的功能。就是虽然理论上是柴胡芍药只是甘草汤啦，但是半夏泻心它可以，而且它的这个调节的各个情报的调节，刚好会帮助肝脏排毒，所以解酒药我说半夏泻心也很好。那这样子加在一起的话，总的来讲可以减轻肝脏的负担，就是用乌梅建中半夏泻心汤，然后你那个脾你才能用归脾汤，就是你先把那个肝养到有那么好，那个脾你才能用归脾汤加鳖甲坚丸来让它缩小。是这样的，其实归脾汤也只是让那个可怜的脾提升它分解红血球的速度啦，就是有点说你们忙不完，对不对？就是好像很可怜的女工家里面今天要赶出500朵玫瑰花交给那个批发商，然后就忙不完，然后就归脾汤像那个什么帮你休息的小矮人一样跑过来说帮你做几朵玫瑰花那种感觉，就是这样的感觉，就用补法去帮助他把他要做的工作做完，让他不要肿大了就他那个堆积如山的存货，就我的工作是分解红血球分解又分解，分解又分解，还是堆了很多分解不完，所以赶快来帮手，那是归脾汤的功能，这样子。所以你不要觉得归脾汤哪里有破脾肿的，不是破脾肿，是帮助他赶快分解红血球是这样的故事情节。那这样子刚刚顺便带到几焦地黄丸，我们刚刚是在讲痰饮的分类嘛痰的话，所以这样子一碗水打翻了掉到碗外面的叫做荡饮，然后呢，水呢流到了这个肋骨，就是一般说的肋膜积水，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人会肋膜积水呢，
他一咳嗽就会这里抽到痛。所以其实石枣汤的对症的辨证点是一咳嗽就会肋骨抽痛，这才是石枣汤的对的辨证点。然后呢，这个人呢，他说本来应该流出来的汗没有流出来，积在皮肤底下，这里痛那里痛。那个是大小青龙汤主治的那个溢饮，就是这个痰饮是满出来了，散到这里来了。那至于说汁饮的话啊，他说如果这个人的水呢是塞在什么什么叫做膈下的地方哈。然后这个人就胸口都哽住，好像插了一个树枝一样的那种哽痛感，就是枝饮，就是插了一个树枝的痰饮。那这4个痰饮的分类呢，石枣汤是很明显的悬饮，就是这个肋骨肋膜里面有痰水卡在那里，你只要一动一扯就会扯到痛。那或者是说这个地方有那种下垂的那种扯感也算了啊。那这个是石枣汤在打的。那后面的那个汁饮呢，其实汁饮的那个木防己汤，后面那个治疗汁饮的木防己汤啊，其实那个东西，如果你要用今天的讲法，就是这个人的痰在血管内侧的时候。就是张仲景的医术这个地方，其实对我来讲就觉得至为精妙。就是很多病是因为人的血液本来就是水做的嘛，对不对？所以你不会想到这个血管里面流的血里面有混死水。但是呢，当这个汁饮的汁这个字，其实以今天的话来讲，就是血管里面有死水。那血液中混杂着痰饮的时候，它会发成2路。一个是天旋地转的泽泻汤症，那个是血管里面的痰让你的脑吸收血液的氧气被阻抗了。然后另外一个发的就是你的心脏的重要的血管里面开始被油塞住。这2个就是张仲景认为的标准的汁饮，血管里面有痰这件事情。所以张仲景的那个木防己汤啊，什么一开始用那么多的生石膏化那个痰，如果不行，我就用芒硝来化这个痰。所以这个是张仲景治心血管疾病非常漂亮的。这个木防己汤治心脏病，当然主症是这个人的脸色非常的发黑这件事情。那台湾同业的那个张步桃中医师真的是大赞木防己汤，就是因为对我一个就是做方剂做很久的人哈，你会觉得说，原来心脏病是这样治，那种豁然贯通的感觉。就血管里面有痰，居然有人发现到这件事，那种快感啊，做学问的快感。那所以呢，现在如果要讲到石枣汤的话啊，就是这个人的咳嗽老不好。如果我们看那个14之34条啊，就是悬饮内痛，脉沉而弦者。那这个如果把张仲景的一些其他条文一起说的话啊，你会用石枣汤的情况，是这个人真的就是咳嗽已经拖到半年了。他在这个咳嗽半年之中啊，他的咳嗽不但没有好转，而且越来越恶化，而且越来越变成他一咳肋骨就会有扯痛感。有没有同学有经验过那种咳嗽？有吗？那后来也是自己好的，对不对？啊，自己好的啊。那如果你是没有那么严重的这种咳嗽扯到肋骨的话啊，其实有一个后代方呢，常常会被经方的学习者拿来跟小柴胡汤辩证，就是有一个汤叫做金沸草散。金沸草那在张仲景书叫做玄附花，是一种毛茸茸的东西。那玄附花你要买的话，要自己放在嘴巴里面含一下哦，就是苦苦的就没有效，要吃起来有一点微微的咸咸的才有效。那玄附花呢，这个药啊，是刚刚好可以梳理塞在肋膜里面的痰水的。所以如果你是咳嗽的，但是肋骨会发痛的咳嗽，在一般的情况是用玄附花汤就可以好转了。那经方家必须要知道玄附花汤，是因为即使是老手，
有的时候会把热膜积水误以为是小柴胡汤，因为小柴胡汤不是胁下痛吗？但是小柴胡汤塞的是淋巴，不是热膜。就是这个你在学张仲景的方的时候，真的会觉得好像是有一个卡通片叫做史瑞克，你听过吗？史瑞克说我们这些妖怪是很有深度的，像洋葱一样的一层一层的。那我也觉得人体就是很有深度的，像洋葱一样的一层一层的啊。所以我们是妖怪吗？啊，不是。其实人体就是这样，所以你在这一层的时候，你用那一层的药就打不了。所以即使是经方家，常常是悬附花汤症失手在小柴胡汤上面，因为你都觉得肋骨痛痛嘛，啊，那胁下痛用小柴胡，但实际上还是要有那个扯痛感去分辨一下，咳嗽就扯痛的，那个是热膜的水，不是淋巴的水，就要这样子分啊。就像咳嗽的方，等一下会教到一个小陷胸汤。小陷胸汤症是这样子啊，那个痰的位置是在胸腔里面，但是是在我们的胃的外面，就是胸腔里面胃外面有热痰。那这个热痰呢，一样有时候会引起咳嗽啊，就是你的肺啊被痰瘙痒到了，所以你会咳。可是这个痰整个在这个肺腔的外侧，就是肺的内侧有痰，什么小青龙汤症，那个你就吐掉嘛，清掉。但是肺的外侧有痰怎么办？就是在外面搞你的时候，那像张仲景的那个心脏病的那个方啊，什么瓜蒌泻白白酒汤，就是那种用瓜蒌实的那些方子，好几个方，都是在治疗，就是这个人的心脏病啊，什么瓣膜的位置不对啊那种病，都是因为心脏的外面有痰把它包住了，然后那个心脏就觉得很不舒服，然后就歪掉了。所以就是一层一层的打法。那比如说，如果你的咳嗽啊就老不好，那小陷胸汤症非常好辨证。就是之前讲到心下痞那个半下泻心汤症，不是说摁了会比较闷吗？小陷胸汤的辨证就是这里只要轻轻摁一下就觉得痛了。有没有人是这样？有吗？有，就是只要这样按一下就觉得那个皮里面胃外面痛了，那就是你的那一层里面有热痰。要有小陷胸、黄连、半夏、瓜蒌实。瓜蒌实一定要连籽子都捶碎才会有效啊，因为籽子要打破，那药性才出来。那这样子的一层一层的做法啊，那当然，刚好到下课时间了，因为小吴应该很希望我放他走吧，还是已经走了？还在啊，所以就请各位同学把握时间购物啊。小吴已经现在，因为一向都是过着世外高人生活的小吴，不但被强迫假日上班，而且还加班了。他应该本来是觉得太阳下山他就要回家了。